混元帝安元能反应平息，看来是元气大伤，暂时不会进攻了。啊！啊！我们去查看混元帝情况。啊！哎，让我歇会儿。 你放心，我不会再助纣为虐，做出伤害大家的事情，所以，孩子，对不起，父亲来晚了。啊！ 这才像话，不辞你笑，不错不错。黑白怪，小鸡皮。黑白怪，小鸡皮，你们在跳舞呢？哎，这手感有点奇怪啊。三战龙被双龙夺取的。 你们这是在振龙五合体的驾驶舱里呢。黑白怪小鸡皮，对不起，黑白怪，这报告，让我冷静一下。没想到睡了一觉醒来，装备都升级了。这金刚开出去，真是倍有面子。哎，我好像是左胳膊耶。我是。 我是右胳膊呢，哇哦，咱哥俩左膀右臂耶！好名字，战龙合体，黄龙金刚。啊呜！太帅了！我还有资格跟大家一起笑吗？啊呜！ 姐姐，怎么了，小鸡皮？哎呀，小鸡皮是想要长吸姐姐开心呐。小鸡皮，之前我伤害了你们，真的对不起。啊！小鸡皮说了，他就代表我们仨大方原谅你了。我还有话想说啊，林聪，哥哥。 对不起，我做了那么多错事，你宁可辜负伙伴，毁你父亲，也没有放弃我，而我却因为嫉妒，把你当做敌人。神兽战队，你们是我伤害最多的人，我三番两次对你们狠下杀手，还残害了你们的至亲之人。你们拼了命劝我回头，我却不知悔改，进攻地球，犯下了不可饶恕的罪孽。 你也知道怀不清，那就只能好好活着，将功赎罪，为拯救地月世界拼尽全力。糟糕，混元帝正在往月心大量注入暗元能。嫦娥神女，顾我月心。 嫦娥神女，对不起。长心，振作起来！你要自己去赢得大家的原谅，这才是你要做的。对呀，再说你也是被混元帝利用，被黑鲸操控才会迷失自己。还好你已经战胜黑鲸，放下屠刀了。
即使有黑金作祟，那也不过是放大了我原有的阴暗之心，我无法脱罪。但你们说的没错，我若是就此萎靡不振，那也太便宜我了。我还有罪要赎，你们还愿意相信我，让我和你们并肩作战吗？我们等你很久了。曾几何时，我的初心也是守护家园，保护重要的人。究竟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的心里只剩下宇宙大局，再也看不见其他了呢？孩子们，尽管向前吧，我会成为你们的后盾，和你们一起战斗。父亲，星王，催星法阵会变成顶住月球的巨盾，混元壁就交给你们了，大家千万要小心。父亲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拯救月球，守护好地球的，因为我们是黑暗势力的终结者。无敌神兽受伤，集中力量，直取核心黑金球。痴人说梦。大家小心。干得漂亮！小心身后！身体倍儿棒，这么久了，还是第一次觉得
胜利在我们手里。狂妄小儿，别做无谓挣扎了。不到最后一刻，还不知道呢。孩子，对不起，父亲来晚了。我不怪父亲，我相信妹妹也不会恨父亲。孩子们，尽管向前吧，我会成为你们的后盾，和你们一起战斗。既是后盾，岂有比孩子们软弱之理？飞行法阵起，身后便是亿万生灵，绝不容你突破。这就是催星法阵。父亲以一己之力顶住了月球。师弟，要殊死一搏吗？混元帝的攻击松懈了，看来他有全力对抗星王的法阵。现在是我们一举把他消灭的好机会，等很久了。一举打败混元帝。好，成心。
耍赖。这混元帝简直刀枪不入啊，大家的全力一击都没有效果，那我们岂不是伤不了混元帝了？不对劲，你们看，虽然没有明显伤害，但狂龙金刚的攻击应该是奏效的。的确，我们的神兽哮天炮是被完全拦截，而狂龙金刚的导弹则是融入防护罩后消失了。会不会是狂龙金刚体内有大量黑金，和混元帝本是一体同源，所以才能穿透防护罩？应该就是这样。太好了，混元帝也没想到会自食其果吧。哎，虽说跟那个混元老怪一体同源挺膈应，不过这样就能揍他了。我们上吧。等等，事情没那么简单，你们仔细看，导弹并没有攻击到黑金球，而是直接被吸收了。这样一来，狂龙金刚靠近势必也会被吸进去的，所以这是个死局。我老黑的字典里就没有死局。就是，谁说我们会被吸收掉？搞不好我老白把他黑金球吸收掉呢。没错，我们是唯一的希望。不行，太危险了。防护罩破了，破口还不小。继续。开了，开了，开了，开了。情况不妙，快撤离。我本就罪不容恕，死不足惜，可是黑白怪小鸡皮长心，黑白怪，小鸡皮。哈，小鸡皮，不愧是我的儿子。我们绝不撤退。长心，别想自己一个人去当英雄，我们四个可是狂龙战队。神兽战队，快攻击！哮天炮要从破口射入，一定会击中狂龙金刚。神兽哮天炮，蓄能准备。无法避开狂龙金刚，要撑不住了，快点开炮啊！快向我们开炮！